今天很多网友问，昨天的10级大风，我的瓜架吹倒了吗？昨天被大风吹得摇摇晃晃，我也以为我的架子不保了。万幸，今天还好好的。四季豆被刮掉了些叶子，西红柿被刮断了几根，架子安然无恙，霉外也没到。看来我的架子还是挺结实的。西红柿也还在，我一直没舍得拔，还很多果呢。这是我去年秋天种的，还一直在开花结果。